陪我去，陪我睡觉去。昨天晚上风太大了，早上起来炉子也灭了，包里太冷了，好像有点感冒。去松屋买点感冒药，也不知道雪大不大，好不好走。出去一趟东西太多，把我袋子都弄乱了，还得做个包。忙着呢，找你蹭点吃的。哎，进来，难受的。你咋了？昨天晚上风大又冷，给我冻着了，好像。你这不是有药吗？我给你冲。以后还有很多事情忙，你可不能倒下。我还没来得及冲呢，还是你贴心姐。这口真暖和，感冒太难受了，希望快点好了。你歇着吧，一会儿我让你姐夫给你送点饭。嗯，行。这是我姐上回做包剩下的羊毛，我也拿它做个包，正好包烂了。这边和那边一样，都得铺满羊毛。该去给羊饮水了。过来喝水。把它弄到地下揉揉。做好了，这个是蓝天白云、绿草地，还差2个绑带。真好看，这个包应该很结实。吃点东西去休息会儿，一会儿还得看牛群呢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拜拜。